你居然还活着。抱歉，让你失望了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只能再扇你一次了。好啊，恭候多时了。里面干嘛呢？不会是夜鬼小队的人来了吧？不能吧，我们始终在这守着，没看见有人进去呀。难道邱老爷子在做什么特殊运动？扯淡，他那么大岁数了，怎么可能？快点，快把门打开。投降吧，告诉我夜鬼小队的情况，兴许我能饶你一命。不可能，你休想从我嘴里得到任何情报。那就对不起了。好了，处理完了，你们答应的承诺是不是该兑现了？是是是，兑现，马上就兑现。十三，把它交给我吧。你想要就拿去，应该还有一口气，不过也不多了。你怎么了？没精打采的？不是呀，我昨晚组织人审讯夜宴，一夜都没睡。审讯结果怎么样？昨天我给他打了针强心药，又来了一针特殊药，叶岩终于神志不清，把知道的都说了。你审讯的靠谱吗？上次他们舍弃绝命毒师，留下假线索，害我没少吃苦头。当然靠谱了，昨天他伤得太重，我先用强心剂让他回光返照，再用特殊药摧毁他的神智，在那种情况下没人能顶得住的。那确实有点惨，说说吧，都什么结果？据叶岩交代，夜鬼小队除了他外还有两位成员，分别是队长夜鬼和他女朋友夜渊，两人不仅是夜鬼小队的灵魂，同时也是整个红血组织的核心。居然还是一对情侣。这些并不是重点，你猜我还问出了什么？什么？快点说。夜岩交代出夜鬼和夜渊的住址了。这也太假了吧，通过夜岩找到其余两位成员住址，感觉貌似太简单了点。怎么，你不相信我啊？我不是不相信你，我是不相信夜鬼小队。反正叶岩说完这些后就直接断气了，不管怎么样也得去他交代的地址看看吧，万一是真的呢？也行，那你跟我一起去吧。这个，那好吧。怎么，你是不是害怕了？你以前不是挺骄傲的吗？对付马威时还叫嚣着要找强点的对手，现在怎么变怂了？能一样吗？马威只不过是红蝎的低级领袖，他手下都是些小喽啰，和夜鬼小队根本不是一个等级。原来你是欺软怕硬啊。我没有。切，我看你也就对付点小混混比较拿手。前面这栋楼就是了，咱们先悄悄观察一下吧。好。根据夜岩所说，夜鬼小队住在三楼，可我怎么感觉好像没人啊？走，我们还是进去看看吧。这就进去吗？那你在这站着吧。哎，你等等我啊，这房间好干净啊，不过没人呀，这不是夜鬼小队住的地方吧？可能已经走了吧。难道他们早就猜到了？应该是，没给你留个炸弹就不错了。走吧，我料到我们这次肯定会空手而归的，夜鬼小队没那么容易对付的。你怎么了？你说他们那么爱干净的人应该会扔垃圾吧？对呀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或许能从垃圾堆里找到什么线索。你快去仔细翻一翻。为什么我去啊？那你呢？我帮你看着呀。我好歹是排名第二的佣兵队长，跟你出来让我翻垃圾箱。对呀，你身为排名第二的佣兵队长，不会连垃圾箱都不会翻吧？哼，这也没什么有价值的线索啊，全是外卖盒子，都臭了，恶心死了。我看要不算了吧，你还是别翻了。走走走，我要回酒店，赶紧洗个澡。出车祸了，快看，有人被撞了，咱们要不要帮忙呀？好像不太严重了，还是别管了吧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系统提示，前去帮助外卖小哥，可以获得夜鬼小队线索。帮助外卖小哥，这个提示还不错，算系统有点良心。关老二，等一下。又干嘛？你没看他出车祸了吗？也不知道去帮帮忙，真是一点爱心都没有。你怎么那么爱管闲事啊？我等着回去洗澡呢。你怎么样，受伤了吗？我没事，谢谢你啊。完了完了，外卖要超时了。你怎么骑车的，没长眼睛吗？也不知道躲着点，你把我车撞坏了，你说该怎么办吧？可是明明是你撞的我啊，追尾全责啊。你不认识我吗？我叫孙大龙，这一片都是我的地盘，让你赔钱你就赔钱得了，哪那么多废话。来来来，你过来看看，我这保险杠都出坑了，我这可是100多万的车，你说赔多少钱吧。可这真的不怨我啊，不如我们报叔叔处理吧。哟嘿，我什么人你不知道吗？有事从来不找叔叔，都是自己处理。你要是不赔钱的话，以后你这个工作我也让你干不成。那你想要多少钱？我也不惹你，拿10万块钱吧。你说什么？10万块？你这不是摆明着欺负人啊？你仔细看看，我这保险杠上两个坑呢，都差点刮到车漆了。坑在哪呢？我怎么没看见？你竟然敢踹我保险杠，今天看我不踹死你。行啊小子，没想到你有两下子，身法不错，估计得练几十年了吧。你等着，我过年。兄弟，你赶紧跑吧，因为我受伤不值得啊，我赔点钱算了。没事没事，关老二，你就在这看着呀，怎么不帮忙啊？是男人就过来跟我单挑，别以为躲在个臭女人后面我就能放过你。你说什么？臭女人？你说谁是臭女人？我就说你怎么了，你还想打我怎么的？你说谁是臭女人？谁是臭女人？有种再给老娘说一遍。这也太猛了吧，果然是个高手啊。哥们，你这外卖要送到哪呀？
送到飞龙商厦3024房间，离这不远的。飞龙商厦这个地方确实离云海酒店不远，难道说不会吧，这个外卖地址很可能是夜鬼小队的新住处。不行，必须马上印证一下自己的猜想。兄弟，要不你先把这份外卖送去。可是，去吧去吧，这里不用你管了，工作要紧。那真是太谢谢了。行了，别打了，咱们该走了。不行，老娘今天必须打死他。别闹，有正事，我找到新线索了。这么快又有线索了，真的假的？快点走吧，一会时间不够用了。这女人什么来头啊，下手也太狠了，给我等着，早晚找个机会找你报仇。